欢迎大家收看北马搞怪团，我是静怡。今天我要让大家知道，连一个像我年纪的中学生也可以烹煮出美味料理的好帮手，那就是 Young Master 酱料料理。有了它，一切料理都简单许多。首先，当然先让我来示范如何煮出美味的三包。加入我们可爱包装的 YBS Curry Fish 酱料，为什么呢？因为 YBS 酱料也是大家必备的厨房秘密料理呀。